各位这个都是已经是多年的医生，我今天给大家要讨论是医生中间要讨论的病题，而非跟病人讲的病话。那么上次在济南，咱们济南这儿去的人还不少的，有一部分是吧？我跟大家曾经讲过，关于一个医生应该怎么看病。我今儿再从这个话题再接起来说。那么医生首先所需要的是要用爱心和智慧来诊疗疾病。这个话怎么来理解？那我以下呢就一个具体的过程给大家说。首先，当医生要找到对病人的感觉，从感觉到理解，那么感觉出来病人的情况，理解了病人的状态，而达到解决病人的痛苦的这个水准，这是三段：感觉、理解、解决。那么这一周礼拜五啊，还有一个病人。我的这个工作流程是这样，一般门诊的话呢是，也就是写好病历，我来在这个问诊，再写处方，他们再抄方。那么我是还要做我的问诊，他们有一病人问诊，我还有一个问诊，但我问的这个问诊常常是我感觉出来的那个感觉的问诊，所以有些病人啊。前天我这问完以后，问他几句话以后说：“哎呀，你怎么说的和你得过这个病一样？”这个就到位了，明白了吗？病人认为你对他的了解达到了你自己已经得了这种病的这种感觉，那就是到位的表现。理解了，只有理解了，才能够解决。那么这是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我为什么要用一种心灵的智慧去治疗疾病呢？在军事科学上有一个排名，叫做武器排名法。大家知道排名第一的是什么？是人的大脑。世界上最伟大的武器是人的大脑，而不是原子弹，而不是导弹。因为导弹也是人脑制造出来的。那么我们中医的这个特点，就是要运用我们的思维，应用我们的心灵，去感受到病人的痛苦之所在，理解了他的气血营养的不协调性、不平衡性，因而才能够达到解决问题的水准。这个病人蒙了进来，我说这个人肾功能好。我这才跟这几个研究所说的，那个病人在那儿一坐，掏出来肾功能化验单，全是都不用查了。那个人说再不用查了，确确实实如此。这是什么意思？感觉出来的。再不要说视诊，视诊也是感觉。视诊只不过是诊疗的一种形式而已。我们常常呢，把医学上的体征、症状和数据理解成一个机械的东西，因而疗效发生了极大的误差。这个道理就这样。比如说，曾经我改过一个化验单，改过一个结论。那个人化验肝功转氨为41，对方判定肝功能异常，身体不合格，还说他节吃鱼子。我看了我就想，我说哎，你这个医生不合格，不是他不合格。须知转氨为41和40的区别，就好比一个人1.72米和1.73米的体身高的差别，请问他高不高？他确实
跟我说，现在这个计划已经到这个年龄，人不看病，机器看病，把一个具有灵性的人的能力简化成一个具有强大的按部就班能力的这个东西。这就是一个医生和医生之间的差别。我在台湾时候发现他们看病很快，怎么看吧？这只手拿着鼠标，这儿就看着电脑，病人在这儿，这只手拿鼠标，病人到这儿手摸脉，一看症状无害，发展嘣儿嘣儿嘣儿一点，咳嗽一点，点完以后。那个电脑里头都调出来了，比如说这个舌头的，它输进去就是风热的吧，一串方出来了，他再一选择什么方加减一下，一共用不了1分钟，一上午看120个病人，这字儿看一打，电脑这儿一按 OK， 药去取药去，就完了。这样的人就是这么一种水平，是一种不犯错误的医疗水平，是一种永远规范的医疗水平。他反正吃不坏，好嘛，看样子就比较难了，凑凑合合是有的也能好，有的也做不了，因为完全程序化。所以我们的医疗其实是这样，常规、非常规。常规的方法是我们为了教学所需要的，但是是典型所代表的，而到了实践中，统统是不典型的。你还拿那个不典型过来看这个拿典型的规则来套这个不典型的现状，你注定是要失败的。这个所以医疗的问题最后难以突破自我的界限，在于对常规的理解和认识。这个咱们就回转头来再说这个中医4诊。中医难道仅仅4诊吗？望闻问切似乎把所有的诊疗方法都解决了？绝对不是。中医的诊疗方法应该是一种新生的诊疗方法，全新的诊疗方法。这个咱们在北京有一个老师，他的这个学术继承人是谈对老师这个脉学的理解。这个理解完以后，我就去答辩嘛，我就问他一个问题。那么我问你，有没有你在你学这个脉象里头，脉象是正常的，人是有病，而病还不起。他半天不敢跟我正面回答。那这个，我说怎么个？你说说。你看咱们的杂志啊，凡是情志病后边都搞个脉学系，或者脉学，情志内伤是脉学了，这根本都不符合实际情况。事实上，人病脉不病，脉病人不病，舌病人不病，人病舌不病，是有的是。因为这种规律的吻合性是一种半规律的和几率性的概率性的吻合，因而你把它认成死招，就企图学到什么水平，学到知道什么症状用什么药。早年我这个学中医经历过这个认识，认为合症用合法，此乃最高境界。这个干了这么几十年下来，才知道这个也是一个中不溜的个境界，或者是中下境界。你看现在这个为了这个规范，老师说这个脉是什么，声是什么，都规定了。须知一顾住这点脉的这点部位，你要把那个所有的都规范起来的话，哪能一一对应呢？而且常见脉象也就不过是浮沉、滑缩这几个主要的东西啊。所以要如何理解所收集到的信息，这就是我一再向大家现在提出的，我们要从状态的角度辩证论证。
那么我今天给大家，因为这个时间有限啊，我给大家讲的内容是有限的。我想也把这个咳嗽这个病啊，给大家讲一讲。这个大医家徐灵台说，咳嗽一症自理难治，与临症40年来，死能错手。错手就是错死这个错。看了40年病，凑凑合合的能看咳嗽。可见这个活儿是难的，虽然他并不玩命，也有即将玩命。那么，为了把这个课题能够底下的说清楚，只能把这个前边的一些基本的概念和思路给大家先说一说，然后我们再进入这个咳嗽这个本科小课题。这个呢是，你看啊，西医啊现在对咱们对咳嗽也有一套诊断，已经发布了一个脉咳嗽的诊疗标准，这个资料大家都可以找到，我不说了。这个你看，大家只要记住这个啊，急性、亚急性、慢性，急性咳嗽3周，亚急性咳嗽3到8周，慢性咳嗽8周，就这么个意思。把这个状态这个为了进一步说明啊，我首先把我这儿给大家提的这几件事，先大家把这个大概念先弄清楚，不然跟不上我不知道我讲的是什么底儿。大家看啊，从状态变质6指和辩证6指的区别。这个先把这个词儿先概念弄清楚。这里所说的状态变质6指和辩证6指，本质上讲是一个意思，不是这个不同的。这个本质上还是辩证6指，而是辩证6指的广泛、精确与可操作。同时，应用状态这个概念，使我们的视野扩大，使我们能够容纳新的位置。所以我这里引用了一个状态的这个词，合起来就是从状态变成实质。所谓状态，是刻画系统定性性质的概念。人体的状态，就是人体在某一个时刻内所处的那种状况。人体是一个复杂的共生系统，与对外环境有机的融合的大状态，小至人体的微生态，大至自然社会环境宇宙，在运动变化。所以，状态是整体的辩证的综合的动态，大小系统统一的宏观微观系统。这样一来呢，大家知道，这就是天人合一，这就是整体观念。我们的辩证实质是要将这种整体观念以及天人合一理解和分化到医疗的技术中去。这个就人体的状态来说，包括人的本身、病的规律、症的规律、所处的时间段，大概还不止于这3个方面。这个我们所说的从状态风险，是指的多因素、多过程来分析目前这个人所处的状况。那么这个多因素、多状态、多过程，到底有多少呢？3个以上，到省1，一省2，二省3，三省万多，3才为重。所以，人体的状态包括了这么多的内容，它要涵盖现在所有的辩证方面，如八纲、脏腑、气血、经液、6经、为气、营血、3焦、经络，还包括对于经络的探索，还要包括许多未来的可能认识人体的性质的方面。那么，我们现在要回到临床上怎么来操练。
当着我们去看这个书的时候，那是叫学习知识；当着我们去处理一个病人的时候，是把这种技术、这种知识转化为技术，转化为一种现实的手段，就成了能力了。怎么办？先把这几个要点说了，咱们就开始说这个咳嗽。如何把握人性状态？因为大家知道，人性状态就包括他的心理状态啊，还有这个内容。第一个抓住疾病状态，要加入病人当前的主要症状体征。状态它是有层次和重点的，一定要注意啊！对这句话，抓住有辩证意义的症状，排除虚假性。这个也就是写完课题，我给我写了个病例说，这个病人感冒后咳嗽，我说你这个信息写的是十分荒谬。这是过去张学老师说的，写的说老人嘴里磨牙，说这个牙能长在哪里？牙非长到嘴里，牙能长到肚子上去。所以这个信息它是精确性，不要有废话。我们现在在整理收集病人信息时，常常有许多假情报。病人在诉说病情的时候，总容易把这个病情有以夸大的倾向来忽视。他认为夸大的越多，引起医生重视越够。所以要注意这个词儿啊，抓住有辩证意义的症状和体征。根据把握状态，第二就可以参考现代医学的检查结果，理化检查、生化检查都可以参考。仅仅是参考，不要参考着参考着就变成完全照着做事。第三一条，根据患者的体质来辨识状态。这个体质问题是大家应该理解的。我在年轻时候啊，看这书上说卖淫魔以后说，也10年以后要中风，自以为这是大话。你怎么能想到10年以后的中风啊？搞了这么多年以后，我也找到这个感觉。这个感觉是什么？不是10年，可能是8年，可能是12年，可能是11年。最近我跟一个部长去看病，给他会诊，会完诊以后，说你这个血压高，可定了。同时我还要指出你这个脑血管有点事，心血管没点事，没事。第三一个信息是你们家族是长寿家族。哎呀，这位领导当时大吃一惊，你们这个中医是怎么搞的？也不看 CT， 也不看小地图，拿来就给我判定。我说我只是流科判定，并不能判定你的小地图，但是我可以肯定你的心脏是长寿家族的信息与一个高血压的信息相并进。这个我可以感觉出来病人的这个四处长寿。这个我过去还没这个体会，我深深的体会到熟能生巧，巧能通神。你只要是时间经常用心，就可以体会出。那么我把这个感觉给大家说说。这一位首长脉血而有归气，柔和，血是血脉里头的那个柔和，这就决定了他的长寿和脉象与年龄的比例，将决定我们判定他是否长寿家族。这就要求我们每一个人每10岁一个脉象，你能从脑子里鉴别出来。知道这意思没有？手脉一摸就知道你是30岁左右的脉象，30岁到40岁应该是个什么脉象。然后再和这个人的实际年龄对比，假如他是60岁，脉象的感觉是50岁，结论是什么？
大家知道吧？那是长寿经。假如太空迈向是50岁，而实际年龄才30，你下一个节目，可是你轻易不要跟人家说你是短命，这个话不能说话。这个要报喜不报忧，可不敢见人说哎，你看快来。这个在这种条件下，你要求我们对于一个，这就我说这样大家说，提高这个状态的把握，就是要对生理的情况有清晰的记忆。你们摸过100岁的脉象没有？90岁以上的脉象如何特征？一定要碰见这样的机会，要动手摸。上次那个年头的话呢，我们都是不戴手套摸的。后来戴着手套，哎，后来我们也不较劲到里边去了，在电视屏幕上这聊，我感觉到那个感觉很差，感觉很差。第4个节是根据环境来认识状态，还有个再是气候。你看这个咱们中医这个气候啊。你只要仔细的研究一下这个地方和气候的关系，你只要前1年多就好。你看最近这个病人已经舌苔腻的不多了，不像肺炎的用量大大下降。不要去看病人的四季，就把那个处方看就知道这个年代，你不要看四季，它就处在哪个位置。那四季用药是不一样的。饮食习惯啊，礼拜5。这今儿是礼拜天了吧？礼拜5我这儿门诊来个病人，我看完以后我说：“哎，你这个病喝了酒着了凉。”我说：“哎，这个你怎么知道？”我说：“你这个我们当然不知道，人要人不知，除非寂寞美。”他说：“果然是喝酒以后着了凉。”我说其他什么原因就这一招，这个就是从状态中间体会出来，因为这种状态一定是那种状态导致。看看这个情字，注意啊，现代人情字的毛病已经是普遍的大的，男女老少都沾点更年期跟别人。为什么？你看这个烦躁不安，还这个舌头痛风，完了脉象血色，把来的这个惶惶不可终日。心理上，这和我们中医过去所说的情志之病何等准确，何等科学。你看大家都知道这个肝胃不和都是肝气重了影响了胃，这个。但是反过来，肠胃功能不好了以后，也可以有肝胃。从这边可以走到这个。过去我们认为脑子死了有问题，对不对？可是我们中医把这个情志都化合到脏腑，实际这个分类方法也非常科学。看了吗？说你这个人，他心知肚明，肚子明，肚子怎么会明呢？心知肚明，肚子里喝的墨水比较多，看说这个肚子也能思维，这并不是说肚子本身能思维，是说他的情绪和思维是有关系。所以你看最近这个西医也把这个问题认识，是那个肠胃病或者百忧解嘛，对吧？他们也把我们这个招啊，人家这个西医啊，对咱们中医这一套学习已经是非常之。我认为人家比咱们眼镜，人家比人西医眼镜咱们，我是自叹不如啊。你比如说这治甲状腺，咱们眼阳少，他最后就来一个，他把所有甲状腺素片都最后都从这条路，调整状态的平衡嘛。第7个问题，要根据经络
这儿有再一个说你阑尾炎，瞧我那个耳朵上都能测出是个阑尾炎，阑尾炎的诊断条件就要二先测定阳性。这一段时间我们通过一组病例才了解这个情况。实际耳穴的这个阳性反应代表那个经络有了毛病，并不代表那个西医的诊断名词。我说这个大家听明白没有？就是说三焦那个点出了问题，膀胱那个点出了问题，代表那个经络和脏腑，代表它的辩证意义，而不代表那个病。这个大学咱们北京专业大学校长给我打来个电话，有一位部长的家属，咱们教育部中风后打嗝，留医推来，就没完，已经到北京城看2-3个礼拜了，概无一效。那天他们跟我说你得安排一个时间，组织几个人会诊把这个解决。我这个神经科的高主任找来，我说你们先查你们的，谈谈你们意见，然后我来决定这个怎么落实。最后，耳穴发现，耳穴有阳性压迫，随即压了颗耳豆，开了一副中药，落了一点外用绞刑底前的药，无余而已，才到有铁血的促调一天，就这么3招综合起。药还晚上还没吃呢，晚上就当天晚上已经缓解许多了，都把药一吃，1天之内就把它搞定了。现在病人这里边已经完全康复了。我们最近用一台这个经络测定仪来测定这个人体的这个颈行出和的这个关系。经络辩证，我们要这么一个辩证，我这儿去做个辩证分析，说它该哪一经有病，那你就在这一点测一下，看它有没有阳性反应。那先辩证后测穴位，结果70%多是吻合，辩证也是正确的。第8一点，要重视说服药物对状态的影响。这个药物的治疗，药物对人体的影响是整体观念的一部分。大家理解这个话？过去我们一说整体观念是局部于整体，体表和内脏是个整体，这个细胞和那个细胞之间是一个整体。实质上，药物对人的干预和影响也是整体，一定要考虑到它药物所产生的作用。这个今天上午咱们谈到 SARS 期间呢，有相当多的人就药治出来许多病，尤其现在发现好多难治性的咳嗽，搞了半天是高血压的药引起。我们大概已经总结了大概有，大概有个几十种高血压，有20来种高血压对这个引起咳嗽，它不灵，这个病人怎么他都搞不定，坏手啊，这咳嗽治不住，这个真是坏手啊。结果最后一查是高血压药惹的祸。这个状态的判定，实际上就要求我们全面的、有重点的、分层次的抓住病人的所有表现，使医疗手段能够有重点突出，有各个方面能够兼顾的，时时刻刻治疗方面。你看这个螺丝啊，这都是拧螺丝啊。这个螺丝口不对，就差那一毫，都套不上。你到这边怎么样套进去？你把这个套紧了，水都流不出来。这就要求我们对状态的分析和病人情况的了
手子斜两车子两回了，看车有多快，这个距离多，从来没人量。但是那个开车的师傅说，能过就能过，不能过就一定不能过。你说是不是？自行车想等自行车想到哪一点上去，你不要专门去拧路法，行你想到哪去？行之所强，气之所至，意之所尽，最后就完成动作。这就是东方科学，主观和客观的高度统一，完全是一种自然而然的心灵里的智慧的流淌中产生出来的医疗技术，这个就达到境界。你说这个厨师炒菜，一路大家看哪一放多少盐，放多少调过 ，OK。说你拿个凳子称一下，看天平称了，看它这个碟是3克还是5克，炒出来的菜一定不能吃。这就我们这个中医最高的境界就达到我说的心意识可以抓住这个状态，感觉出来了，理解了，就解决了。这个医生的考验是什么？就是病。最后一个很简单道题，疗效指定道题，你甭讲那么多，拿来咱们4骡子4马，咱们就6完，看你是不是个货色。你搞不定，不在你的名堂大。这个我曾经有一回非常有趣的事，我去郊区去看病了。这个他那个主治医生说，他那个亲戚来看病，冠心病，叫我看，我说可以啊。看完以后，他对我颇有不平之色，说我也开这个药。我说你把你这个方拿来我看一眼。看完以后，我说那下一周再说，因为你现在口口无凭了，你要是说那个他还不服啊。我说下一礼拜来说，下礼拜来的那个他的亲戚说，哎呀，教授已经好了多半。他跟我说这个我实在是百思不解。我说这个都差不多呀。我说你认为差不多，我认为差的很多。关键这个病人不仅有父子的贵子，他将来授课贵子，此人是心阴虚所致，这个状态见不得贵子。这个柜子啊，千万不该放啊！这个柜子同样治心脏病，你要是把那个口诀会的话，非常合适送。但是这个人不合适。我说其实也差别不大，就在这一点，就那一点点。哪一点点？盐放的多了，盐放的少了。好厨子一把盐嘛，盐多了他都吃不了了，盐少了他也吃不了。就在难的就在恰如其分，这就是我们现在要讲的所有的医疗手段，既不能过分，又不能不及，难的就是恰如其分，了解它的状态。这个在这种意义上，我还要跟大家讲一个意思。你们认为医生是干什么？有人说医生是看病，这个只说了个大。这个现代人们都像纯背指标，医院里的化验指标都拿出来，这儿都有药方。血压高了，你弄点降压药；血糖高了，你弄点降糖药；血脂高了，你用点降脂药；发炎了，吃点消炎药。如此说来，医生竟有何用？没位置，医院有什么用？没有。可以撤销，弄个药方，弄个检查记录就行了。但是遗憾的是，事实上是不可能。所以台湾我到那儿去啊，我是到长庚大学嘛，长庚大学就跟他们上课。有一天我去2个小时，他们合作教授。这个他说台湾人有句话，药不经医生手，咱不灵。我说这个话怎么讲？没有加持啊！医生一加持，那个
他第二天来找我开中药时候说：“哎呀，这个我到这儿转悠了2个月了，把这个药做已经吃了很多了，怎么它都不灵？你这从你也都这2口吃，那都灵吗？”这就是医生的作用。医生的功能和医院的功能在于全面了解病人的状态，而采取适当的措施，把这种状态调整到正常位置，而其中所做的是医疗手段、药物和这个病人状态之间的一个耦合。医生就是个钳宝，就是那个拧螺丝的那个人儿，把这边这个螺丝帽和这边这个螺丝套上 ，OK， 这就是医生的功能。它就是要充分的运用所有我们迄今为止人会所积累的中西医科学知识，把这种知识能够洞察在病人身上的状态和医疗手段之间的状态之间是一个耦合，从而使这个病人走向了康复。这个现在啊，我要把刚才跟大家说的这些内容拿来一个具体的病症操练一下，不然大家说我说的太空洞了，没有可操作性。咱们就拿这个咳嗽来操作。首先，我这里说的叫做难治性咳嗽，这个词儿啊，是我想出来的。为什么？这个难治性咳嗽不包括自己买点水煮花药好里的那个，注意啊，包括那笔咱不再讨论范围，那个太简单了。咱们就说是至少他自己搞不定，要找医生来看这种咳嗽，暂时就把它定为到这儿。这个对于咳嗽，我们要有一个正确理解。咳嗽是一种排泄吐血外达的表现。首先要理解这个是排泄吐血外达，那是排出血气的。这个就说了啊，这个是常规辩证。我认为这个大家都很明白，这就是咱们的教科书嘛，对不对？你看教科书，风寒、风热、风燥、内伤，这个痰湿、痰热、肝火、肺阴虚，哎，有这一方，这个很明显、很规范，但是能解决多少问题？假如说考试，咱们在座的主任医师要是要考一个住院医师，那他达到这个水平，我们就认为他及格。遗憾的是，用这样的方法去治疗病，只能不犯错误，难以治。不犯错误，你比如说你把这个路俩指尖弄反了，那就犯错误了。咱们常说这别错了，这个不错，照这个操练不错，但是有相当多的人是好不了的。因为像刚才这些东西，非处方药里头也都有代表作。咳嗽啊，它是一个驱邪外达的一种，有这样的一个作用。喘，这个注意啊，一般来说啊，咱们现在很容易把喘